然后就是因为我没有补假，所以我就拿了这个菜单，然后我们今天要接下来要到第三道菜。哎，大家知道我开场的时候谈的那个是什么吗？啊，那个是一些迷因会常常会用的那个，知道，对，知道吼，厉害。那个我练很久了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啊。然后就是在这段疫情的期间，其实会。就是跟自己独处的时间变得很多很多很多，就是也不用再跟别人社交啦，就松了一口气。因为我是一个很不习惯跟别人一起社交的那种人类，然后在疫情的这段期间，就是得到了一些喘息的机会，然后也因为如此，多亏这样，然后让我的心中的善念就慢慢的长回来。就开始会欣赏，哎，这个也很漂亮哎，就是不会再那么的愤世嫉俗，然后也不会对那个每一件事情觉得哦怎么会这样的，开始怨天尤人之类的，然后开始慢慢的停下脚步去欣赏，哎，我家阳台种的盆栽啊，然后开始去看一些那个料理的 YouTube。开始学会了一些自己平常就是忙碌于生活之外的事情，然后接下来这首歌为什么我会选这首歌？其实我觉得，一首歌有它各种不同的样貌，就是有一句话是这样讲，初闻不是曲中意，再听已是曲中人，这样就是可能某一首歌你会拿到。几年后之后再听，然后会觉得，哎，我好像慢慢的变成这个样子了，所以我想要带来这首歌啊，这首歌应该也是那个啦，就是吉他刚开始会接触的时候会弹到的一首歌，就是在弹指之间，大家有买过吗？就是满怀热情，然后在乐器行买的一本书《弹指之间》，然后大概会在前三十页里面会翻到的一首歌。然后我知道它是在小情歌后面。
享受这感觉，我是孤傲的蔷薇，让我品尝这滋味，斑斓世界的不了解。谢谢大家。